自打我进宫以来呀，就独得皇上恩宠。这后宫佳丽三千，皇上就偏偏宠我一人。于是我就劝皇上一定要雨露均沾，可皇上啊，非是不听呢。皇上啊，就宠我，就宠我。你说叫为奴的情何以堪呀？开心吗？开心。笑。哇！呀，姐姐在呢，给姐姐请安了。起来吧。谢姐姐。赐座。谢姐姐。妹妹，几日不见，有些憔悴呀。姐姐好眼力呢。这不嘛，昨夜晚得皇上召见，批阅奏折，这一夜未眠呢。我这身体呀，是乏累呢。